蒋经国先生御用的主厨开的餐厅，叫做香鼎坊，带大家进去逛逛。对，好像很多人。香鼎坊是位于台北市基隆路上的一家不起眼的小店。经过朋友的介绍，才知道这一家店非常的有名。正中午的时间，一下子就客满了。其中的一道名菜砂锅鱼头，可是要事先预定的哦。每一道菜的分量没有很多，我们就可以尝试更多的菜色。吃饱喝足了，走在基隆路上，伴随着温暖的阳光，这是美好的享受啊！